때가 많아? 嗯，在喝。喝多了？哼，怎么可能？我千百不醉。妹子啊，你喝多了？坐那边，走。哎哎哎！啊！小玲，不行。 谢谢啊，不是回家了吗？怎么突然又过来啊？结束的早，想着来参加一下活动。校草。 你帮我想个礼物吧，送给女生的。那她有什么喜好？喜欢戴首饰吗？精致吗？都不。嗯，挺糙的。特别糙，但也特别可爱。你不会是要给林雨送礼物吧？自己拿着吧。哎。